滚天团 CoPlay 亚洲巡回预告大大写上高雄英文字，宣告11月11号来到高雄开场，不少粉丝暴动。陈其迈市长也 PO 上了开场海报，宣布高雄又要迎接大咖了。不少民众留言，好想搬到高雄移居高雄，还要麦麦市长拜托帮忙加场一场不够啦。而市长这么说：要许愿啊，众志成城啊，看能不能这个感动我们的主办方啦。我们上次 Breaking 的一个经验，就很多国外的歌迷来到高雄，啊，所以大家就努力啊，我希望能够美梦成真。希望全民集气才能加场，但其实9号讯息一公布，不只担心怎么订票，最先关心的就是订高雄房间。只是看这价位，11月11号的房价，9号宣布的隔天连锁商旅从原本4000多上升到9000多元，另一间连锁饭店也直接从原价8000多元快到了16000元，翻倍涨。另外，甚至部分饭店已经被订满。是抢到票最重要，像有些朋友从美国他也追过来啊，他的机票都追过来，所以高雄的房价应该还好了。如果真的很想看的话，不会影响意愿，对。但是听说那个门票很难抢。昨天消息一释出呢，其实也蛮多民众就开始订房，整体的一个住房率呢也增加了1%以上。有民众认为抢门票抢到最重要，房间先订，价格免惊啦。CoPlay 宣布来高雄开唱，粉丝暴动又带动了高雄一波观光潮。三立新闻邱柳，你现在高雄采访不到。